嘿、hey, 大家好，我是王狗。你们有看到我手上这个章还有后面的这个吗？对，我今天呢就是要来拍返校的实境体验展。相信有玩过返校游戏的都会知道说，这个就是在叙述白色恐怖那个时期的故事。返校它已经强到扬名到国际，很高兴这次就受到返校厂商的邀请。开展前呢，一窥它里面的风采，跟着王老师去上台湾历史课吧，进自由。应该会被吓个半死，不知道为什么他会被吓个半死，就去看一下那个彰化十八层地狱那一集就知道了。阿妈跟那个戴斯有亲有爱的互动。量额温消毒，人人有责。我们现在进来这个返校，我觉得很兴奋。他给我们一个蜡烛，然后就在里面探索，就直接是那个电影的主角。这个是游戏片段吗？对。走吧走吧走吧，我们要真正的进入返校了。它这个灯超可爱的，它会有这种小巧思，这里面藏一个蜡烛，有它有那种声光效果。我刚刚进去的时候，后面还有风会吹过来，超痒。有人有人有人，吓到我。他是方瑞欣吗？我刚才已经看那个女的重复演了两次了，辛苦他们了。然后你看她这边都有贴那种符咒，这个符咒我看过，招鬼符，我买过那个符咒，一模一样的。喂啊！喂啊！他们现在里面一定很开心，哈哈，吓到了。那应该是他们最大的乐趣。接着这里是厕所。这个门好酷哦，它是。害怕想起来还是忘记了，这个是我对那个游戏最深刻的台词。这一句就是在讲白色恐怖那个时候的事情，贯穿返校的整个游戏。现在我们这一群好像就不能拍摄了，对不对？不能拍。好，那我们就体验一下，出去再跟你们分享。你玩第二次你还会怕吗？方瑞欣很可爱。我们等一下去帮你要赖。好，好，走吧。Go。对，所以我们现在走出来了，这是我们的第二次体验，这里就是可以拍摄的地方。我们现在就出去看还有什么东西。这里他就会介绍一些布袋戏台啊，当时他们的背景的文化，是一些当时的历史这样子。监狱，帮我拍一张好不好？你有被关过吗？没有，干嘛？现在有了。原来被关是这种感觉，你要不要试试看？我帮你关起来看看。你好像那个动物园的猴子，来吃饭。啊，走走走。啊，这里还有一些游戏场景的设计，好可爱哦！你有玩过了？有，经典场景。可以拿奥斯卡就这个人，魏仲庭先生。然后这是方瑞欣女士啊，我忘记帮你跟她要赖，没有啊。没洗的。啊，不然我们再进去第三次。他们从2014年就开始做，那我们做的游戏会不会？2026年才能发，好痛苦啊！这个游戏有拿到 Best of 13的那个奖，所以它有扬名国际了。做到这样就真的很值得，0.5也可以。为什么会有9？2013年被选入殿堂金赏，获赠一支纪念香槟。所以如果有上法米通，代表是厉害的。我觉得这种游戏特别的有意义，讲述一个历史事件，做影片也是要往这个方向发展，我觉得很棒。还有试玩版，这是返校的原型哎，它原型好丑，你不觉得吗？这 prototype 应该差很多。prototype 是什么？就是初版的雏形这样子。后来做的比较精致啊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游戏中的鬼魅人物，我就觉得它长得像鬼修女，有没有这种感觉？穿制服的方瑞欣，方瑞欣跟魏仲庭就是返校里面最早设计好的角色。谢谢。我们现在来到的是返校的福利社，就是它的最后一关。福利社呢，它就是卖这些礼品的嘛。你觉得好看吗？我觉得好看。你觉得好看？哦，你是说那个好看？另外一个好看，我觉得也不错。它里面蛮身临其境，它把游戏剧情浓缩在里面，里面有很多不能拍的地方，可能就要能自己去体验看看。然后看的人呢，2020年的7月6号到9月20号，松山文创园区北向制烟厂可以进来体验看看返校。OK， 如果喜欢这频道的话，可以帮我点赞、按喜欢。谢谢大家，我是王狗，那我们下次见，定自由。福利社好可爱啊！200元即可玩动动乐一次。我以前超爱吃这个的，这是自己拿的吗？好啊 ，Yes。
大家小时候一定都会有，你有没有？我已经割开来四个了，很不爱存钱。三条十块，哎，好便宜哦。那我要吃一个，还有什么可以吃呢？这边应该有那种很经典的五元一吃。哦，你说那个数码宝贝，数码宝，然后贝永远抽不到的。对对对，就那个。哎，我小时候都被那个骗钱的。我被骗好多。对啊，你也是吗？对啊，傻眼。哎，宝贝，哎，等下你们可以刷卡吗？哦，真的假的？谢谢啦，走吧，我们回去吃东西了。